他俩造的这里边也是行了。好多人私信我说好久没有见大强跟奶茶了，看他俩，哎呦嘿，把他放出来，我打扫一下这里边，他俩出来活动活动。看小奶茶这耳朵立得特精神，走走，草坪。玩会儿吧，玩会儿吧，去玩去，快点！哎呀，这大强，你看大强，看大强，哈哈，玩会儿玩会儿，你俩玩会儿，我给你俩玩会儿啊。厉害啊，看你俩谁劲儿大，谁劲儿大。你还咬我手跟前的，这小四大伯怎么样？现在长得漂不漂亮？这小耳朵立起来之后，哎呀，这大强这劲儿可以呀，大强。转懵啦，我要转懵啦，这不行，我要晕，走不动了，走不动了。奶茶现在长得是真漂亮，这小耳朵，金阳彩的小耳朵很漂亮啊。看大强越来越漂亮了，大强小奶茶，大强小奶茶，这是现在是颜值担当啊！不许吃树叶了，过来！你看小奶茶的这个耳朵立得多漂亮！一个树叶，你俩一抢，出来可高兴可高兴的了，怎么着都行。你俩在干啥？你俩，嗯？这大体格，小奶茶的体格子啊，一天比一天大。出来了呗，出来了呗。真是有个伴儿啊，就跟他自己在一块玩他不一样的。你看有个伴儿，他就不会太黏，太黏着你啊。你要说他自己的话，真的是他在你身边肯定会把你啊扑你啊的那种。一个小伙伴成长，他的性格也会不一样。站在底下干嘛去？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看看大强现在长得漂不漂亮？来，大强跳，来，大强，来，来，他跟安娜小时候长得是一模一样，真漂亮。这家头这么大啊！
候那个全神贯注的时候啊，那个特，你看这头发，你看，跟阿拉长得是真像，这不是一般的像，哎呀，真漂亮。又叼球玩去了，哎呀，来了，你的大嘴大头，大强真的是越长越漂亮。奶茶，奶茶过来，奶茶，那个腿也粗，嗯，真漂亮。这劲儿挺大呀，这劲儿，你看奶茶的劲儿。奶茶挺利索，你知道吗？那大强也挺豪，也挺霸道。其实有个伴玩真的是很好很好，能激发这小狗的性格。哟哟哟！他俩就是再强，也不会急眼的那种，除非吃肉的时候，吃肉的时候就不行了。就跟放羊似的，缩水。小精神头。